中秋吃美食要推荐大家行阿来的蛋黄酥。在火车站前的这间老店，他们只接预约单，因为坚持使用新鲜现打的鸭蛋制作，并用高粱酒去腥，搭配上绵密的红豆，甜而不腻，还带有咸香沙沙的口感。而除了吃饼之外，烤肉也少不了，不用为了采买而忙碌。有烧肉业者将顶级的肉品，像是乐野牛排、腌制过的鸡腿排、樱桃鸭肉等，组装成烤肉的礼盒宅配到家，让大家在家团圆也能够吃得满足。灯光下的咸鸭蛋清澈透亮，蛋黄酥好吃的关键就在它。店家坚持新鲜现打，不用隔夜，特选绵密的红豆来包进内馅，刷上蛋液，送进220度的高温烤箱，还得要掌握火候，并喷上高粱酒去腥。60年老店的蛋黄酥是来行郎才知道的美食。一般都去买了冷冻的，我们是用现打的。现打的其实它的鸭蛋本身的腥味会比较浓，所以说它在烤的之前要喷高粱酒，喷完了下去烤10分钟，200度，烤完拉出来以后要再喷一次高粱酒，其实这个是我们的秘诀。刚出炉的蛋黄酥香气四溢，切开后可见发亮饱满的蛋黄剑客，而吃进嘴里甜度刚刚好，还带有咸香沙沙的口感。由于制作过程费工，因此直接预约单，让试货的老饕品尝。外层的那一层的蛋黄，一般我们都会经过220度烤了差不多10分钟左右，再拉出来，再上它的蛋液。上去以后要上2次、3次都可以，一次有一点少，要2、3次以上。下来，他烤第一次完之后，我会剪下来，然后再把它烤得焦焦，那些油泡啊嘞。中秋少不了烤肉，疫情当下不想面对人群，也可以在家轻松烤。有烧烤业者就贴心集合了顶级作品，像是比脸大的乐野牛排、牛小排，还有腌制过的鸡腿排跟樱桃鸭片，以及这款玫瑰蛋糕造型的双酱松板猪肉片，让烤肉也兼顾到视觉享受。像牛小排啊，我们都是有经过精修的部分，让它保留精华的65%。然后另外就是松板猪的部分呢，我们又把它修切成一个玫瑰花的造型。烤肉礼盒不止省去了大家准备上市场备料的麻烦，就连蘸酱还有烤法都附上了懒人包，就算是烤肉菜鸟也能轻松上手，端出美味。中间乐眼心它是属于油花稍微少一点点，所以我们烤的熟度可能不要烤得太熟，然后上面的上盖肉它有油花，而且它那个部分肉比较软嫩一点，所以我们就可以让它烤一面稍微有一点点焦香气，然后另外一面呢就稍微让它有一点点靠到火就可以了。疫情促成宅经济，不论是行阿来的蛋黄酥还是懒人顶级烤肉礼盒，就算不出门，中秋在家团圆也是能够有大满足。记者李江台中采访到。